550啊，出去浪，开到差速器一响，响到什么程度呢？就是高，这么响，这也是别人跟我讲的。然后我用证据给你看。这个呢，就是事故现场啊，坏的确实有点惨，连残骸啊基本上都找不着了。一开始呢，应该就是有异响的情况，这个轴承呢磨损了，但是客户呢也没管那个，他就是接着耍，接着浪，呱呱就是干，然后导致啊里边轴承间隙过大，这个差速器啊在里边的摆动量呢也很大，然后这个脚齿和盆齿这个距离啊就产生了明显的光亮，光亮之后啊里边这些盆齿啊全部是啃花掉了。要进行更换新的脚齿、新的盆齿，换一个拆车差速器，然后还有这几口轴承啊。所以说呢，这次啊，浪的成本属实大了。它这个配件呢，还不是很好买，足足是等了5、6天啊才到。开始安装，把损坏的零件换掉。现在开起来呢，一切正常啊，异响消失了，安排交车。